天1万的电费，这谁受得了？那但是又怎么办呢？我不可能让大家来看车买车的时候中暑吧？大家帮我看一下这4层楼，每天这1万是怎么花出去的？它冤不冤枉？是怎么产生的？这有没有什么老师啊或者内行帮我指点指点？这咋得了？这太阳也是一点不那个啥，不收敛一点点。从这儿进去，先从这个负1楼看过去，就是这个天井，我们总共是4个这样的洞洞。这样的话，大家就可以看得到我们这里面的结构长啥样。这个叫天井吧，总共有4个洞洞，也就是从那边过去，全部都是一样的。负1楼呢，专门就放一些几万块钱的或者是10几万的车。当然，这个说法是不全面的，准确的说应该是，比如说有补漆的就放在负1楼，如果是准新车，年限近里程短就放在楼上了。然后这边这个区域就是以大众为主，什么新款的帕萨特啊、迈腾啊，哎呀，零度啊，还有那个什么尼桑啊，乱七八糟的就放在这个区域哈。这儿当然还有雅阁之类的。外面这一排的话是昨天晚上刚刚到家的，从那边绕过来以后，我现在这个区域沿着看过去，这边全部是5万到10万的一些 SUV 和这个轿车为主的。我们随便拿面前的一台车举例，比如说我现在面前这台奥迪的 A3也算是一个小改款，现在是7.7左右，然后旁边还有帕萨特，这个也是7万，旁边还有这个英菲尼迪的轿车 Q50 8个左右，这边还有这个新锐也是新款车型。你看像这种车年限近2023年上货的，虽然是二手车，我觉得还是可以啊。这还有蒙迪欧5点多，这还有一个马自达阿特兹。然后我从这个地方沿过去，大家就应该看得比较清楚，这两边都是汽车，我就不每台车去介绍了啊，反正就给大家看一下，顺便大家就看得到我长啥样啊。关键在这，我是从这儿出来的啊，然后从这边出去，后面还有一个大区域，我呢平时从来就没有给大家拍过记录给大家看。其实那后面放了好多的车型，而且都是置换的。比如说我从这儿给大家看一下，比如说起亚7个多，这什么比亚迪7点多，我从这儿进去跑快一点，走 ，Hello， 你们先看啊，然后从这个区域进去，我是从来就没有跟大家记录过，甚至直播间也没有给大家播过，这里面还有这么多车。1万，如果你刚拿了驾照，只想练手代步，经济实惠，不想把自己辛辛苦苦挣的辛苦钱搞到汽车折旧上面去了，而且还能开手动的，请问你给我一个不买它的理由？真的可以啊？这咋不行嘛？再开几年，他还是得管大几千块钱，不可能不值钱。那报废嘛也得报30千，所以说这种车是完全可以买的，前提你要是能开手动。座椅这些也没有磨损，这咋要不得嘛？哎，然后沿着这个地方过去就是另外一个天井。你看我从这儿出去，现在我来到了这个中间的这个区域，这样一晃车不少吧？这边的是老款的沃尔沃 SUV， 宝马几万块，奥迪新款奥迪A3 9万多。因为电费啊那个太贵了，所以说没有开灯，节油一点点。我现在就来到了第3个天井楼，当，这样大家就能够看得比较清晰吧。然后这边是以 SUV 为主，那边那个卡里面区域里面全部是刚收回来的车，必须要复检啊检查之类的。你们先看一下哈，那边那个区域是刚拿回来的车，比如这台奥迪的 A4刚拿回来的，这全部要做过最基础的检查，从外观到底盘或者是其他的一些电子元器件，现在就看得比较清晰了啊。我们就不打扰他们在这儿检查。突然碰到了一个不怎么说话的开心，你为啥不说话？然后我们从这个视角的话，就能够清晰的看得到负1楼的基本上大部分的车型。我们的主播也是比较辛苦的，每天都在直播。但是呢，真正有需要的人呢，他很有可能他没有看到我们这个直播，就怎么说呢？这个随缘分嘛。如果你们刚好需要，我呢刚好专业，有空你们就来这个展厅逛一逛，没有空没有关系，这辈子买卖不成仁义在，好吧？我们现在来到这个1楼区域，1楼区域呢没有开空调，因为开了空调再开灯的话就太贵的电费了，一天就打底1万5的电费，这谁受得了？没有办法。看这有人在试车了，我们就不打扰他们啊。然后我刚刚从那个地方沿着那个地方上来的，然后转过来以后，我现在来到这个1楼的区域。1楼这个区域，比如说我面前这个全新的宝马7系56点多，这还有一种小迷你，这边是帕拉梅拉区域。帕拉梅拉的话，以前开保时捷的都是什么啊？有钱才开帕拉梅拉，动不动你100多万，现在不值钱了。保时捷56点多，然后这个是奥迪的 A5，我们从这个楼梯直接干到2楼。这个区域就是这个 MPV 奔驰啊，还有这个叫啥？我一下子卡壳了。打个号，你们先看哈。对不到喽，明天就是周末，大哥些直接来现场嘛。我还是走路稳当一点，跑快一点啊。现在来到了这个2楼区，2楼区的话以宝马、奔驰、奥迪为主。比如说我面前你们看到的新款的 Q5 22点多，也在厂家质保期以内。然后旁边也是一个22点多，不同颜色的，这个车也是在厂家质保期以内，新款的奥迪 Q5。然后这边还有10几台这个奥迪的 Q3。然后我的这个 GoPro 举上去以后，看到了吗？这边这个区域全部是 SUV， 但是一眼是望不了头的，因为这边 SUV 应该也有100-200台吧。这个 Q5 内饰给大家看一下，新款的哦，厂家质保22点多，以前就是一个 Q3 的价，当然还有这种最便宜的几万块钱也能干。奥迪的 Q2 虽然说没有这么高档，这 A4 就更不用说了，新款的 A4 大概就是10几
几万也买得到啦，负一楼的多得不得了。然后我旁边这个是奔驰的 E300，2022年上户，也在厂家质保期以内。然后这边也是一个奔驰的立标，这个没有开灯，看着有点黑，但是尽量不晃，看得到吧？新款的轮毂，20度开新款奔驰 E， 凭啥子不敢买？老板啊，往那边走啊，跑过去一看，突然看到我面前有台奥迪 A4，怎么是这个颜色？这是什么颜色我不知道，反正价格就是10几万，好像白色的14万多，好像负一楼有一台这种颜色白色的，大家可以去负一楼，明天就是那个啥，没事过来晃一晃嘛。当然我们也有这个新款的奔驰，新款奔驰后面有一台，好像是几千公里的啊。哎呀，我说话好累啊，大哥们。好，你好，你们先看一下哈，有需要喊一声哈。然后我现在来到这个2楼的区域，这什么奔驰18年不值钱几万块钱。然后这个区域现在在2楼，上面还有3楼4楼，太热了，上面我就不逛，我从这儿过去吧，那太热了，大哥们啊。现在我来到这个奔驰区，奔驰区就这样拍，因为它全部是黑色，所以说拍出来可能就没有这么好看。奔驰的 E， 奔驰的 C， 奔驰的迈巴赫全部齐全了，这儿刚卖了2台，所以说这是空的，等会儿就把它填满。然后旁边是 C 级，以前买个二手的 C 级都要花20-30万，现在10几万干 C， 而且是新款哦，也在厂家质保哦。哎呀，这什么新款的奔驰 A 级，好多钱啊，钱不钱不重要，大哥。哎呀，最重要的大家喜欢就好。这个地方就看得到我们的大门了，大家从这儿这个大门进来的，大家尽量从大门进来吧。从大门进来的话，可能有人招呼；有的人从侧面进来的话，可能就招呼不及时。但是没有关系，大家如果来到我这个地方的话，你们就当是来到了亲戚你弟弟家，随便逛，有需求你喊一声，那销售人家巴别的，因为我们这边的业绩他们是按过数，不是说你买贵的人家就很热情，买便宜的人家就不热情，根本就没有这个说法。人家哪怕能买这个楼下的刚才那个1万的，人家高兴的不得了。算了，不逛3楼了，太热了。好了，就这样，大哥们啊，4个天井逛完了，这个面积大家也看得到了，大概就是几万个平方，反正就是每天不开灯电费1万，开灯电费1万5啊，太难了。